心爱的你怪我。刘德华深情的歌声为洪金宝的新电影献声，力挺大哥。华仔不仅自己唱，还自己填词。希望你原谅我，原谅我，陪伴你曾是一生寄望。刘德华这次在洪金宝的电影中客串，戏份不算多，但每场宣传都到场，非常卖力。对啊，只要他吩咐我就来。其实片酬也是有暑假呀。啊，吃蛮多的，已经够养家了。两人的好交情要追溯到1985年，当时出道三年的刘德华一度受到香港无限冷冻，洪金宝却慧眼独具，邀请刘德华和元彪等人一同演出《夏日福星》，开启了华仔的电影之路，等同华仔的恩人。只是问到票房，老大哥的口气也未免太大了。我预算大概收40亿吧。收41或者39亿，我都该吃药了。周星驰的《美人鱼》总票房日前突破30亿人民币，写下新高。洪金宝要挑战纪录，被华仔当场吐槽，也看得出两人的确感情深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